嗨，大家好，我是 W， 欢迎收看电影随便聊。距离电影上映的时间越来越近了，想不到这两天还有新的预告片释出，《刺客教条》的精彩预告第三弹，赶快来看看吧。The history of the world is the history of violence. Mankind seems intent on destroying itself.与之前的预告不太一样，这次预告杰瑞米·艾恩斯所饰演的艾伦·瑞克金在圣殿骑士团里面的演讲做一个开场。有玩过刺客教条电玩的人都知道艾伦与圣殿骑士团的各种行径，但是对于不熟悉电玩的人而言，这一段预告直接点出了艾伦、圣殿骑士团与 Abstergo 公司真正的目的，算是直接破题的一段预告了。But there is an artifact known as the Apple of Eden.With it, any impulse towards independence or rebellion will be crushed. 预告里面，艾伦已经直接提到他们企图寻找伊甸苹果，并用来控制世界局势的野心。什么是伊甸苹果呢？在远古时代，有一个第一文明的世界。这里的第一文明，大家可以先把它当成是希腊罗马神祇一样的概念。而伊甸苹果就是一种伊甸碎片，所谓的伊甸碎片就是由第一文明所创造的科技产物，拥有控制人类心灵、扭曲现实、创造幻象以及治疗物理伤害的能力等等各种神奇的力量。伊甸碎片包括是有球状物体的伊甸苹果、伊甸权杖、伊甸宝剑、伊甸果实布等宝物，是常常出现在人类历史中的一些圣物的形象。游戏里面曾经出现过一张地图，大概可以知道共有50件的伊甸碎片散落在世界各地，其中伊甸苹果在游戏里面已经出现过6个，是目前伊甸碎片里面数量最多的一种形式。不过说实在的，游戏里面设定有50件伊甸碎片未免太多了，让人感觉一点都不珍贵了。另外，如果说电影游戏是设定在同一个宇宙的话，那电影里面的这颗伊甸苹果将会是游戏中6颗的其中一颗吗？或者是完全不一样的另外一颗呢？这是一个值得讨论的问题。We've traced the protectors of the artifact.All the bloodlines have died out, bar one. His name is Callum Lynch. I'm Dr. Sophia Ryken. I'm here to help you. 而这段预告也可以看出来，艾伦对于寻找苹果的事已经计划已久。故事里面主要是分为刺客兄弟会与圣殿骑士团两个对立的组织。刺客里面有一批人基本上是人类与第一文明混血之后的后代子孙，所以会有超高能力的感官，例如鹰眼、超高敏捷度之类的等等。而艾伦所属的圣殿骑士团在历史上就一直在猎杀刺客兄弟会的成员，这些行侠仗义、叛乱分子、异教徒。在这里，麦伦则是要利用仅存的刺客血脉麦克法斯宾达所饰演的科伦林区来协助寻找伊甸苹果，而玛丽永科蒂亚所饰演的苏菲亚瑞克金则是艾伦的女儿。And you're here to help me. Who are you people? We know everything about you, Cal.预告片中可以看到玻璃墙上贴满了刺客相关的资料，其中比较有趣的是点出了科伦的一些身世资料。这里可以看得出来，科伦的父亲是乔瑟夫林区，而母亲是玛丽麦基，现在已经不在了。但是科伦的老爸还存在，如果这里设定科伦是仅存的刺客血脉的话，那科伦的刺客血脉将会是来自母亲那一边的祖先。另外，母亲的姓氏由麦基可以追溯到另外一个姓氏 Marshall， 这里到底有什么特殊的关系呢？可以再来追查看看。You're about to enter the Animus. What you're about to see, hear, and feel are the memories of your ancestor, who's been dead for 500 years. 艾伦所拥有的 Abstergo 科技公司所利用的方式是研发出来的基因记忆追溯技术，或者是称为 Animus， 可以利用实验体的基因追溯到过去18代祖宗前的记忆，来进行一场超真实、虚拟实境的穿越行动。苏菲亚便是负责执行实验计划的重要推手，但是苏菲亚的立场是否与老爸艾伦一致，还需要再观察看看。What do you want from me? Your past. Wait a minute. 关于 Animus 的设备，电影里面所使用的是一种悬臂式的机械设施，与游戏里面有所不同。Animus 的前三代设备分别是长这个样子，主要是以平台、躺椅的形式。假设电影里面的设定不会与游戏中有所矛盾，那电影里面看起来较为先进的设备，故事发生时间应该是发生在 Animus 3.0 以后，另外一种新的 Animus 了。而游戏里面负责实验的一把手沃伦·韦迪克看起来是不会出现在电影里面，加上苏菲亚角色之前在游戏中也没有出现过，所以看起来电影的故事将有很大可能是安排在游戏时代的中间时段了。
Welcome to the Spanish Inquisition. What I saw in there, it felt real. It was.艾伦又追溯古早的记忆，意图追查伊甸苹果的下落，所以将科伦送到祖先阿吉拉尔的时代，500年前西班牙宗教法庭的时代。阿丽安拉贝饰演玛利亚，则是古早时代的另一个女刺客，将会与科伦一起冒险犯难。You give them the apple, they win. The Templars will use it to destroy us.另外，演员名单中显示，布兰登·格利森将饰演科伦老爸乔瑟夫，艾希·戴维斯则饰演科伦老妈玛丽。但是由于玛丽在现代的设定已经是不在了，所以推测可能是以回忆的方式呈现。虽然说日前已经有消息指出古代刺客剧情只会占整部电影的 35%， 可能有点不符合刺客迷们的期待，但是个人倒是以乐观的角度来看待，因为毕竟这部电影是刺客教条的首部曲，后续的成败就看这一部了。所以与其表现出再多的酷炫画面，倒不如好好多花点时间来交代一下现代的剧情，好好的将人物的关系角色刻画好，并交代好与其他游戏剧情的关系，这些应该才是最重要的事情吧。因为毕竟游戏里的故事已经是相当复杂了，电影里面如果没有好好安排的话，后续的续集故事将要怎么延续呢？ We work in the dark to serve the light. We are assassins. 关于刺客教条或是其他电影的介绍，如果有兴趣可以从上面的连结过去。以上就是我的介绍，如果觉得不错，可以在下面帮我按个赞。如果喜欢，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有什么问题，也可以留言给我。就这样咯，拜。